彤彤，啊，彤彤今天起床第1名。玩了好久了，真是。玩吧。外面是狂风暴雨啊，下了1宿了。做饭。煮2锅，这一锅给彤彤和大葱的，咱俩这一锅，咱俩那个放点盐，他俩不能吃咸。西红柿鸡蛋面。差不多。这个锅再煮。刚刚吃完饭，收拾好，这天儿说变就变。昨天我们来的时候呢，中午的话还挺热的，在车里还开空调。半夜12点多就开始下雨了，而且雨下的特别的大。今天早上，刚刚停雨，但是风很大，温度很低的。昨天晚上我们在这个地方驻车，看看我们这边的环境啊。我们的这个驻车地呢，后边就是大草原。你看山上还有很多牛羊在那吃草。今天天气不错美，阴天，所以这个景色呀看着不是特别的漂亮。但是来到内蒙呢，就是看看这个广阔的草原，欣赏这美景，心情豁然开朗。但是这天儿还是要下雨的样子，那边天阴的特别厉害。收拾完继续出发了。一望无际的大草原，太美了。唯独天气不给力啊，不是阴天就是下雨啊。对，蓝天白云的话，这草太漂亮了，绿油油的。不过看看草原，心情要舒畅多了。对，在路边发现了一群牛在那边，我跟大葱下车去看看牛去。走，慢点哈，在这个地方下去。哇，那边全都是牛哎！走，没事，扶着你。好。我也扶着你。看看这么多牛！第一次见这么多牛啊，大葱开心坏了。慢点！哇，这么多牛，还是奶牛，是不是啊？大葱是奶牛吗？哇，这多少头牛啊！真好，今年的草好啊，这牛都有粮食了是吧？哎呦，你看这牛，哞儿，那是小牛仔，找妈妈是不是？咦，小牛仔儿，哞儿，哞儿，哟，这么多小牛仔儿。游牧部落吗？对，从古斯进来看看。唱，晚上才点火。篝火呀。对，在这围着唱歌跳舞。站一下酒，往上面去看。要围着。对，然后手拉手这样唱歌跳舞，喝酒。最后的话，第3啃羊蹄儿，啃羊腿。我的小鸭喂。아무리 못해도我的小鸭喂，对，祝你们吉祥如意，来吧！蒙古族迎接客人的一种方式，下马酒。开哪个，大葱？开这个，这个好。帅的，去吧，这带红旗的。这个也是2驱的吧？不是4驱是不是啊？啊。你开，然后到那儿你让他开。好嘞。大葱我先开，到草原上你再开，好吧？去吧，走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哎呀哎呀，你车多，你这。彤彤太小了，坐不了啊。左脚刹车，右脚油门。有，给有。好嘞，走了，再见。坐好了啊！哎呦呦呦呦，有泥啊，有泥啊！没有看到你的脸。
怎么样？好玩。好了。走过来。怎么样？爽吗？爽。